聚焦星座话题。Hello， 大家好，我是苏菲亚，欢迎收看十月份运势。不要忘记帮我们开启订阅小铃铛哦，也把我们的节目呢分享给一样喜欢运势的朋友。十月份是一个大破大立、充满挑战的月份，同时也会让我们很多的天人交战啊。怎么说呢？因为这个月啊，仍然是战神火星肆虐的时候，所以呢，我们每一个人啊，都容易面对到很多的冲突挑战，也必须要为自己而战。但是另外一个层面也有个好消息哦，那就是水星、木星、土星都在十月份啊开始由逆行转为顺行，所以这个月呢，它也带有一种结束重生的样子，一种重新开始的味道。所以我们这个月呢，要有把握很重要的重点，就是我们每一个人要有一个中心的目标。虽然呢，在这个天秤座月很动荡的时刻，可是要追求的是动态的平衡，就好像这个走钢索或者是骑脚踏车一样，虽然会摆荡，可是我们有回归到终点啊，中心方向的一个时候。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月的整个星象吧。这个月的星象其实呢分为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啊，从月初到差不多这个十号左右啊，会进入一个慢慢的往下走，但是又有点震荡低迷的状况。所以差不多在十月十号的时候呢，是这个月的一个运势的低点大环境哦。但是呢，它也代表了一种转化重生，要重新开始的时候。十号之后呢，开始有了好消息，因为十一号开始土星由逆转顺，到了十八号的时候啊，水星也这个由逆行转为顺行，木星也开始顺行。所以怎么说，我们可以看到哈，在十八号以前有一个触底慢慢反弹回升的状况哦。那在这段时间里面，也是我们要面临不断调整，要在十字路口做出选择，或者是承担一些过去所做的结果的时候。但是不要害怕，要做出你的决定哦。那么十八号到二十三号，或者是二十五、二十六号之前呢，这个大约一周的时间，是十月份不错的一个相对顺风的时期，是我们要好好把握的，因为它是顺风顺水的时候。可是呢，第三个阶段，也就是二十三号后，进入了天蝎座的月份。这个时候啊，太阳进入天蝎座，月底呢，火星在三十号也进入天蝎座啊。那么这两颗星它会启动今年第三波土天的凶相。土天凶相代表什么？代表世代的交替，代表一种自我的革新，代表一种层次的升级，所以会有很多的问题要去解决。当然，我们永远都会在机会跟危机当中呢，面临选择跟调整。这个月份呢，我们来看一下每一个星座族群的运势啊。首先，我要恭喜上升或太阳在风象星座的族群，包括了双子、天秤跟水瓶座，你们今年就等这一刻了好吗？因为其实今年啊，本来就是风象星座比较幸运、比较多发展机会的时刻，只是呢，刚好呢都常常遇到这个水逆哦。这个月的确有水逆，可是不用担心，因为呢，在整个月份里面，你们会透过水逆当中的一些调整或者是磨合，慢慢找到更好的方向。所以我觉得这个月啊，倒吃甘蔗啊，或者是有很大的蜕变、成功的，绝对是风象星座。那么双子座特别容易有爱情或者是一些创意的一个好运。那么天秤座的朋友呢，你是跟自己的计划、个人的发展有很棒的运势。那么水瓶座的朋友呢，则在事业上面容易有这个升迁啊、转换或者是新的这个突破，承担重责大任的时候啊，所以要恭喜风象星座。第二族群是上升或太阳在火象星座的朋友，包括了白羊、狮子跟射手座。这个族群呢，在这个月份其实相对蛮愉快的，为什么呢？因为代表爱情的金星哦，享受生活的金星在七号也进入了射手座，所以火象星座有一种广结善缘哦，得道多助的现象。所以火象朋友在这个月份呢，我觉得于公于私，你都应该好好的经营你的人际关系，有磨合没有关系。有的时候呢，我们反而不打不相识，你反而能够借此发挥你的影响力哦。那么在整个运势上面来讲呢，射手座最有在事业上或是团体里发展影响力的时候。那么狮子座朋友，你想要表达自己的意见吗？你希望被别人注意吗？
你希望能够让更多人听到你的一些很好的计划吗？我觉得狮子座朋友可以把握这个月。而白羊座朋友呢，在这个月份则很容易有合作啊，或者是朝向未来更大舞台发展的一些机会哦。那么第三个族群呢，叫做上升或太阳在水象星座，包括了巨蟹座、天蝎座以及双鱼座的朋友。这个族群呢，我觉得你在这个月份，你们比较有一种心灵转化特质，就是好像在生活的俗事上有很多问题要处理，可能是工作咯，可能是个人健康咯，也可能是跟家人或是伙伴的财务之间有一些事要厘清。不过呢，进入了天蝎座的月份，就属于水象的月份了。这个时候你知道，因为太阳跟火星啊都进入了这个水象星座，再加上海王星的力量，这个时候反而啊，在水象星座朋友，你们的直觉力变高了，判断力或一种感觉会变得更强烈。这个时候很适合啊，做出一个很重要的决定，或者是为你的理想而前进哦。当然，我觉得这个月对水象的朋友来讲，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控制你能控制的，好不好？不要想控制你不能控制的事情，这件事情对你们的成功或生活上的顺利是非常重要的。当然，巨蟹座朋友，你的事情因为跟家人有关；天蝎座朋友呢，可能会跟你的身边亲友啊，包括了老公老婆或者是家人有关；而双鱼座的朋友呢，可能跟你的工作或者是外国远地的一些事情是有关的。那这中间一定会在这个月出现磨合，出现问题，请耐心处理，因为它会是帮助你们找到内在力量或是发挥潜力的时候。最后一组呢，是上升或太阳在土象星座朋友，包括了金牛、处女以及摩羯座。这个族群呢，我觉得在这个月份他们相对是比较中上平平的，可这个平民里面是有好机会，特别是在事业跟财务上。比方说金牛座的朋友，我觉得你这个月啊，很容易呢有一些机会是跟合作伙伴跟同事之间交出一张漂亮的成绩单，所以你可能会背负着重要的责任不管是当主管啦，或者是拿到一个很棒的案子。那么处女座朋友在这个月呢，你的财运可能大好大坏，可是如果你可以在这个时候调整你的财务的状况，比方说该还债的就先还债啊，调整这个投资的一些项目啦，好，或者是说在买卖上懂得议价，那么我觉得这个月你的财运是好的，甚至包括你谈这个薪水之类的事情。那摩羯座朋友呢，这个月呢，你会在既有的计划跟基础上成长，好，本来呢生意做得不错，事业做得不错，家庭做的这个也不错哈，那么在这个月就可以慢慢在修正调整当中，也许事业舞台变大了，营收变大了，跟家人关系更和谐了也不一定哦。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十月份的运势，希望各位朋友呢在十月份里面都能够找到自己的这个动态平衡，然后像骑脚踏车一样不断的往前进。我是苏菲亚，我们下个月再见。